那就是香港最高的康乐大厦。大哥，你回来了。哎，你可没生我的气吧？找到猩猩王的事情啊，可轰动全世界啊！你真是了不起啊！可是我这一年来在森林里吃了不少的苦。二弟，你好吗？是不是很忙啊？是啊，我正在录影室里头拍你的节目。你有时间啊？哎，欢迎你来看看。好啊，你在电视台里等我，我马上就来。哎，拜拜。哎，我带你去看看我的弟弟啊。Hi, Sir.